好，各位同学好。那这边我要跟大家再分享一题这个105年的会考题，是有关于这个最大公因数的。好，那他说已知 A、B、C 是这个3个正整数，那 AB 的最大公因数是12，AC 的最大公因数是18。那他说 A 现在介于50到100之间，那下列叙述何者正确？好，那这个8是不是 A 的因数？那8是不是 B 的因数？好，那在开始之前呢，我先帮大家复习一些观念哈。好，那首先就是这个最大公因数啊，那相信大家都会利用短除法哈，然后来找最大公因数。好，那就是你做短除法结束之后，你把左边的质因数把它全部乘起来，那就是最大公因数。那第二个方法呢，是利用标准分解式，而这个方法其实也是考试很常考的一个观念，利用标准分解式来找最大公因数。那也就是说，你先把假设说，我们现在要来找48跟60的最大公因数。那48的标准分解式呢是2的4次方乘以3，那60的这个标准分解式呢是2的2乘以3乘以5。那你要找他们两个的最大公因数呢，你就要去找他们两个都有共同的质因数，例如说有2跟3，对不对？好，那你要选取他们相同的质因数，然后呢，要去选次方比较小的那一个，例如说以2来说，次方比较小的是2，所以最大公因数就是2的2次方。那3因为它的次方都是1，所以就是3的1次方，所以48跟60的最大公因数就是2的2乘以3，也就是12。好，那所以呢，这个就是利用标准分解式来找最大公因数的一个方法。好，那当然最下面这里公因数呢，48跟60的公因数就是最大公因数的因数。好，所以最大公因数是12，那它的因数就有1、2、3、4、6、12。好，所以这6个就会是48跟60的公因数。好，那当然3个数字也是一样的。好，那3个数字你在做这个短除法要记得，你要3个数字都有可以除的质因数，你才可以除哈。好，然后除到最后呢，你再把最左边的全部乘起来哈，那就是我们的最大公因数。好，那如果我想从标准分解式来看的话呢，那这里我已经先帮大家把标准分解式都写出来了哈。那480、720跟840的，好，那一样原则就是找出它们这些数字共同拥有的质因数。所以呢，就有235，所以就有235。然后接下来次方记得是选小的，所以以2的这个质因数来说，次方最小的是3这个质因数来说，最小的次方就是1，那5也是1，所以最后最大公因数的话就是2的3乘以3再乘以5，好，所以就是120。那当然，它们这3个数的公因数呢，就是最大公因数120的因数，所以就有这些。好。那最小公倍数的话呢，它如果利用短除法的话，那你就是除完最后要把所有的数字乘起来，那所有数字乘起来就是我们的最小公倍数。那相信大家这个应该都没有问题。好，那主要是要帮大家复习的是这个从标准分解式来找最小公倍数。那它的原则跟刚刚的最大公因数是相反的。就是这边最小公倍数是只要有出现过的质因数我都要，例如说它有出现2，有出现3，有出现5，那我都要，所以就是2乘3乘5。那接下来次方的问题呢，就是要选次方比较大的。好，所以以2来说，次方比较大的是4。好，那3跟5次方最大都是1。好，所以它们的最小公倍数就是2的4乘以3乘以5，所以算出来就240。好，那48跟60的公倍数呢，就是最小公倍数的倍数，所以就有240、好480、720等等等哈。那3个数字的话也一样哈。那这里要注意一下哦，你在求3个数字的最小公倍数，你在做短除法的时候呢，你最一开始你都要3个数字都能除的时候才可以除，才可以放那个数字。好，然后你除到最后，如果像这个你除到最后，像4、6、7已经
没有办法3个都同时除的时候，才可以开放两除，所以这里才是放2，然后把4跟6好分别除以2，变成2跟3。好，记得要3个都除完之后才可以除2个。好，那最后一样也是把所有在上面的质因数全部乘起来，好，这 L 型的，好，把它乘起来，那就会是你的最小公倍数。好，那如果是这个标准分解式来看的话呢，那也很简单，就是把有出现过的质因数我都要，所以有2、3、5、7，我都把它写进来。然后呢，次方我要选大的，好像2的次方最大就是5，然后3的次方最大就是2，那5跟7最大的次方都是1。好，所以这个把它乘起来就是我们的最小公倍数。好，那这3个数字的公倍数就是最小公倍数的倍数哈。好，那就有这些。好，所以基本观念都复习完了之后呢，我们就来看这道题目。好，那他说 AB 的最大公因数是12，好，也就是说呢，这个12，我们这题用标准分解式来解题。那12的话，它的标准分解式是2的2次方乘以3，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就是 A 跟 B 呢，它们两个至少都有2个2跟1个3，不然不可能最大公因数是12，对不对？因为你最大公因数要选都有的，而且次方还要比较小的，所以 A 跟 B 至少都是这样。好，那至于他们最后有没有再乘一些东西，我们就等一下要再讨论。好，那接下来他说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是18，那18的话是2乘以3的2，也就是说 A 跟 C 都至少要有2乘以3的2。好，那 A 你看哦 ，A 刚刚是不是3就只有1个？所以呢，它至少要有1个2跟2个3。所以呢，其实你这里就要自动再给它一个2啊，就是呢，这里我们 A 的次方的这个3，这里我们要再给它一个，这样才可以有办法满足说哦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好，可以到3的2次方啊，因为你要选次方小的。好，那接下来他又说，我们的 A 呢介于50到100之间，那我们目前为止 A 现在是多少了？224、339、49、36，目前已经36了。那如果你要介于50到100之间，那你最多也只能再乘一个2了，因为你乘以3就108就超过，所以我们这边就已经很确定 A 就是多少了呢？ A 它就已经是2的3乘以3的2。好 ，A 已经确定了。好，那我们来思考看看 B 跟 C 后面可不可以再乘上一些数字，例如说B 能不能乘以2呢？好，那我们想一下如果你 B 给它乘一个2，那等一下你 A 跟 B 在找最大公因数的时候，你 B 再给它一个2，变成说你这个 B 就有2的3次方，那你 A 也有2的3次方，那等一下你再选次方比较小的时候，你是不是会选到3？那这样不行，因为你最多就只能2，所以以 B 来说呢，你就不能再让它乘以3了，不能再让它乘以2了。好，那接下来我能不能让它乘以3呢？好，那我们思考一下，其实道理跟刚刚一样，你 A 跟 B 它的这个3，要有一个人他的次方至少就是最多就是1这样子，所以你再给他一个3的话，因为 A 已经是3的2了，所以你再给 B 一个3，变成2个都是3的2，那你这样子就不可能选到3的1，所以呢，这样子3也不行，你也不能再给它乘一个3。好，那至于说其他的可不可以乘其他的？那当然可以。那这个其他的话，就是除了2跟3以外的都可以。好，那接下来这个 C 的话，那一样我们来讨论 C 能不能给它乘一个2呢？好，那因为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是2的1次方乘以3的2，所以一样，你现在 A 的次方2的次方已经是3了，你等一下2要选到1次方，所以你 C 就不能再给它一个2了， C 最多就是维持在2的1次方，因为这样才有机会他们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的那个2的次方是1。好，那接下来它能不能乘以3呢？好，那它能不能乘以3？
那你看哦，如果我给它乘一个3变成 c 的话，就是3的3次方。那 a 它本身是3的2次方哦，所以等一下你在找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的时候，你那个3的次方还可以选到 a 那一个。所以以这个 C 选项，以 C 来讲，它可以再让它乘一个3。那当然你要乘几个3都无所谓，因为反正等一下 A 跟 C 的最大公因数就是会选到 A 的那个3的2次方。好，所以这题我们就可以来看这个选项了。8是不是 A 的因数呢？好，这个 A 本身就是8乘以9哦，所以这样的话 8就是 A 的因数，所以 C 跟注就不用考虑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 B， 那8是不是 B 的因数呢？那因为你看 B 刚才我们讨论它不能再乘一个2了，也就是说 B 它最多就是224，所以呢8它就不是 B 的因数，所以这题呢答案就是选 B。好，那这个题目我觉得是一个很好拿来复习的最大公因数跟最小公倍数的一个题目。好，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听得懂。好，那最后呢，当然大家如果有发问的需求，也欢迎到我的龚老师的数理教室官网上线上发问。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